现在呢，有很多车友呢都会去买台老车，然后通过自己的准备，把这台车打造成属于自己的军卡。那么老车准备呢，它是有步骤的，如果步骤对的呢，那可能会省钱；如果步骤错的话，那它就会费钱。我们买到一台帕杰罗神车之后呢，那我们先别着急动手，先看一下，先思考一下。第一步呢，就先做个清洁，把全车的这些脏东西全部要清洗一遍。当然这些东西它不需要自己去清洗，交给洗车店就搞定。记住一定要嘱咐他，如果发现有什么问题一定要跟你说，这样你就可以标记下来哪些东西是不好的，然后到时候自己可以按照配件买，或者是交给店家，这样呢去修复起来会